我要脾气你吃吗？你不吃算了，主播自己尝尝。OK， 半夜0点了，有些饿了怎么办？小羊出击，搞定就吃。主播教你们如何丝滑下床。哎呦我去，疼死主播了，拖鞋都被干飞了。快快快，今天直接来喊一位神秘嘉宾。我知道你肯定也饿了，等会赶紧下去。OK， 又回归家里偷吃了，好吧？有粉丝又要说了，主播你不是在学校上课吗？大概就是班主任一个电话给我干回家休假了，好吧？666竟然有极品神秘箱子，难道说你干嘛？666，这个坤坤还挺可爱的，不过长大了就不可爱了，还是把它放回去吧。我弟这是真把小鸡当宠物养啊。算了，不管了，还是偷吃要紧。先洗个手吧，把我提前藏在冰箱里的食物拿一下。666竟然有橘子糖，但为什么上面标的是橘子？那兄弟们问题就来了，到底是橘子还是橘子？算了，不管了，主播脑子要炸了，还是留给你们考虑吧。让我先吃2颗再说。我勒个豆，这糖看着就好吃。这糖入口有一股橘子和橘子的味道。你干啥？你到底是要喂我还是要给我？666这都没喂到嘴里。OK， 必须吃螺蛳粉好吧？来，让我看看使用方法。OK， 主播也是被教会了。首先加入粉条，然后再由我的小助理加水。我的得力干将你干的非常的不错。再添一勺。OK， 大火给他煮个7、88分钟。666，你又跟拳王比上猜拳了。对了，我这儿有转盘，咱们来玩转盘吧。我给你说说这个怎么玩哈。我转转盘，如果转到白色的话，就要接受惩罚。吃这个惩罚豆，转到其他颜色我吃双倍，绝对没有坑的好吧？中奖概率倍儿高，奖品也码倍儿好。行 ，OK。白色的，你必须要吃一下这个惩罚。笑死我了，必须让你接受惩罚。来吃吧，这可是牙膏味。来，你吃不吃 ？OK， 那必须主播再尝一尝。我去，辣死主播了，赶紧找找有没有水。再看，就把你喝掉。差点没拿稳。哎呦我去，终于缓解了。必须吃66枚好吧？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3人行，水之呼吸，66枚嘛？有没有知道的纠正一下 ？OK， 粉也是煮好了，加入料包，搅拌一下。来，吃个海苔吧。话说兄弟们的家长都让晚上吃东西吗？不是咋地，还要我喂你？螺蛳粉好了，直接倒出来。我去放烟了。来，给你倒点汤。不是666，这香肠这么有韧性的吗？哎呦我去，兄弟们太香了好吧？晚上加餐真美，吃完赶紧收拾东西。依旧细节藏桌底好吧？把锅刷一下，盖上笼被睡觉。